在热闹的集市或者是街头，总能看见不少的卖着所谓家传古董的商贩，有些是固定摆摊的，而有些则是打一枪换个地方的，多是骗人骗钱的。一般这些卖古董的都有托来配合，这边吆喝的兴高采烈，那边就有托上来询价买卖，以此吸引更多不明真相的老百姓，没准已经托的怂恿，脑子一发热就把赝品给买了回去。这也是这些人常见的骗人方式。不过下面一个卖古董生肖盆的女子就被一大爷当场怀疑起真假来。黑龙江五大连池街头，一名老头被几个男子狠狠殴打在的，旁人都站着看热闹，竟无一人上前劝阻。